二三，抱一下。我爱你，不畏人海的拥挤，用尽余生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宁。我今天要去办一件大事。什么大事？那既然你问了，那我也告诉你道吧，兄弟。我跟娜姐今年是3周年纪念日，然后准备今天晚上给娜姐的惊喜。这肯定是大事。对，娜姐这些年跟我也受不少罪。我先去订个蛋糕，订完蛋糕之后呢，再去买束花。行。买束花，然后请我订个酒店，让我把酒店布局上面去。现在我去把蛋糕拿来。等我一下。老板。你好。你好。那这给我买什么？我弄一副大的。对，就像这种。大的。那你要买的话。这是感觉还不行啊。管你的那么细的，那是卷眼的，你那卷眼的，买就买一只，买两只吧呢，买两只那只装满，那只那个。咦，你怎么抱一束走了，还买一只两只？老板给我抱两只，抱一只。8:15，哎。到了，哎呀，好嘞，行，到了，太感动了，我自己到现在把我自己感动了，你是玫瑰，坐下，酒开始，你那一束没有啊，跟那酒什么来着的，昨天磨了那四两半酒不就行了吗？你瞧，哪里谁了？你自己揪，下次不要看我来了。行的，在我这最后一次了，我昨天是最后一次，看不见没？你准备跟娜姐发一样。发电话不？我怎么？怎么？对。娜姐马上来了，马上就杀过来了。干啥了？真的。我跟俺大姐说，你跟人家女的在酒店里约会，马上就杀过来了。你都说那话了？后头他一上来就劈头盖脸一顿，怎么了？8:13，8:15，8:15，8:15，怎么了？我激动，刚刚一切都是假的。什么假的哈？谁假的？怎么的哈？哎妈嘞，什么意思哈？你忘今天什么日子？什么日子哈？今天不是我跟你结婚3周年纪念日吗？对呀，今天属实哦。哎呀，俺都忘了。你根本就没把这些放在心上，可能我这次有媳妇吧？你那浪漫，这一百年哪有浪漫的一回啊？这也不是命。来坐，我都，俺把这花给你，哎呀，有点不识人你。来坐。感谢你在这6-7年陪我的每一个瞬间，陪我度过的每一年，然后我也感谢你给我生了一个非常可爱的儿子。糟了，妈，这个我们掉满地了，老满地，一下太浪漫，就能适应哈。不是我，可能这一辈子我就能做出来这一次了。我今天还要努力一点呗。哎，来干一个，喝杯小杯的吧。这一辈子，结婚的时候也没喝小杯酒。对，结婚的时候都没喝小杯酒。哎，真是。一切都在兄弟，一切都在兄弟。真好看。谢谢。真好看哎！哎呀，怎么你哈，还要擦眼泪啊？哎。
天天打你，都要谈恋爱的哈。打是情吗？是爱的。咱们来跳舞吗？跳舞。啊，不会跳舞，跳什么舞哈？我俩算呗。我俩算呗。一二三，抱一下。我爱你，无畏人海的拥挤，用尽余生的勇气。